我有话要讲。别讲了，你的成绩单呢？我有话要讲。求求你，考上再讲吧。幻灭是成长的开始。哦。后来我就想说，我很想成长。然后我大概才，我就八九岁，然后觉得，哎，那幻灭是什么？后来就真的越来越长大，说哦，原来这种感觉叫做幻灭。生活不一定要永远妥协，因为同样是他拍广告，我现在做很多广告音乐，那我觉得在其实很难得是在广告圈里面，然后你可以把自己想说的事情，因为其实跟客户谈这些事情是很困难的，他可以把自己对不知道不管是他对自己生活或是对其他人生活的提案都放在里面，那我觉得这件事情是需要勇气的。哦，至少我的经验里面是需要勇气，需要那一天可以把歌写的歌唱得很好，然后让可能也还来不及认识他的人，可以透过我的声音，然后我们的表演，认识去很远的地方的舞蹈。